瞧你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酒柜点心是用来看的，不是给你这个乡巴佬吃的。我也有吃掉，才是对食物最大的尊重。我倒要让大家看看你蹭吃蹭喝的穷酸样，想看我出丑，先让你鸿运当头。欢迎大家参加小女的生日酒会。肖总，这是我送给小公主的南非大钻石。哼，敢拿玻璃渣子来糊弄我，你们大人全都不走心。肖总应该多陪陪孩子，以后你不准出现在我老婆面前。钱总说的是。来人，把他送去南非挖钻石。宝贝儿，奶茶给你买半糖的好不好？小孩子都爱喝全糖的。是给我老婆买的，她胃不好，要热的，但不能太烫，她嘴馋，再少加点布丁。哎，难道疼老婆会遗传吗？老婆娶进门就该疼她一辈子。老头子，你的手怎么越来越糙了？以后我的衣服不准手洗。家里洗衣机用起来太累，还不如我手洗的干净，我还能再给你洗30年。前面那对神仙眷侣，回头看。这位小顾客很有孝心，给您老订购了爆款洗衣机。叔叔，麻烦送到我家，谢谢。一心很渴，这样我每天就能多30分钟来抱抱你了。请帮我订阅一下哦，谢谢。